家里遭遇不速之客。我不知道他是怎么进来的，门窗都锁得好好的。13万首饰现金不翼而飞。我女儿还说放我这安全。究竟什么人竟敢在光天化日之下行窃，又堂而皇之的溜走？还有相当的反侦查意识。平安365即将播出，锁不住的玄机。2015年7月16日，上海市金山区山阳镇世纪城小区发生了一起入室盗窃案。作案现场门窗完好无损，而房主家的13万元财物却不翼而飞。那么这个小偷究竟是如何实施盗窃的呢？2015年7月16日下午5点钟，刘女士跟往常一样，把店里的生意交给丈夫看管后，自己回家做晚饭。而当她打开家门的那一刻，突然发现家里出现了异常。我一看地板上怎么这么脏啊，好像是人的脚印，是有人进来过了。此时刘女士怎么也想不起来，谁还会有自己家门的钥匙？丈夫和女儿都不可能在这个时间段回家，而且更不会穿着鞋子进家门。那么这些脚印是谁留下的呢？怀着不安的心情，刘女士顺着脚印的方向慢慢走进卧室，而眼前的一幕更是让她惊呆了。我卧室床边上的柜子的抽屉都被翻出来了，翻得乱七八糟的。我立刻就想到了，糟了，肯定遭遇小偷了。刘女士立刻检查了家里的财物，发现放在床头柜的7000元现金和抽屉里女儿的黄金首饰、钻戒都没有了，客厅的30条刚进货的中华香烟也不翼而飞了，而连同这些一起消失的，还有阳台上的一个粉色行李箱。算了一下，一共大概价值13万元的东西全被偷走了。情急之下，刘女士立即给上海市金山区山阳派出所报案。而与刘女士有同样遭遇的，还有位于上海普陀区的张先生和王小姐，在家中无人的情况下，被偷走了现金及贵重物品，而家门和窗户都是完好无损的。犯罪嫌疑人作案手法十分相似，那么小偷究竟是怎么进入家中行窃的呢？这也是一直困扰警方的疑问。连续发生的盗窃事件让小区居民心神不宁。在接到刘女士报警后，上海市金山区山阳镇派出所的民警第一时间赶赴刘女士家中进行调查。那么我们处理民警到了现场以后，发现有这个被盗窃的一个痕迹以后呢，马上通知我们相关的技术人员。通过技术人员对小偷在地板上留下的脚印分析，犯罪嫌疑人应该是1.7米左右的男性。而在作案现场，除了脚印，技术人员并没有采集到其他作案痕迹，这表明犯罪嫌疑人还有相当的反侦查意识。从刘女士家出来之后，民警对小区居民进行了走访。大概尺寸你们看到是怎么样的？是。据目击证人证实，当天下午3点30分左右，确实有2名陌生男子行迹十分可疑。当时我正好在这边走过的时候，突然看见有2个人很陌生的，从来没见过。一个呢是中等的身材，穿白色的T 恤衫，还有一个呢是穿牛仔式的衬衣在1.70米左右，这2个人。随后，警方调取了小区的监控视频。通过监控视频可以清晰地看到，当天下午3点20分左右，有一个穿着牛仔上衣的男子拎着黑皮包走在前面，而走在后面另外1名男子手中拿的就是刘女士的粉色行李箱。而在出小区的视频监控中，第一个男子为了躲避视频监控，还故意用手挡住了自己的脸。拉着粉色行李箱的男子紧随其后。警方初步判断，这2个年轻男子就是犯罪嫌疑人。那么他们是谁？从哪里来？拎着粉色行李箱又会去哪里呢？
警方继续通过视频监控跟踪他们的行踪。犯罪嫌疑人从小区出来后，上了马路对面的联市专线公交车。随即，警方迅速安排2组警力，一方面追踪犯罪嫌疑人的逃跑路线，另一方面继续调取社会面视频监控，对2人的行踪进行追踪。通过调阅联市专线监控后，民警发现2名犯罪嫌疑人在金山区亭林镇下车。下车后，2人又乘坐一辆3轮车，又到了亭林镇靠近汽车站附近，随后消失在视频监控中。那么犯罪嫌疑人究竟去了哪里？会干什么？13万财物能否及时追回？平安365正在播出，锁不住的玄机。为了尽快找到这2个人，警方在亭林镇展开拉网式的巡查，对全镇主要道路的36个摄像头一一寻找。第2天晚上，民警终于在亭林镇医院附近的监控视频中找到了一点线索。已经是晚上11、12点，视频比较模糊。那么通过初步的衣服判断呢，和以前面的这件衣服呢已经不一样，但是拉杆箱还在，所以判断这2个人是同样2个人。而从亭林镇另一段路口的监控视频中，民警发现，在案发第2天中午12点左右，2个犯罪嫌疑人确实进了一家服装店，还买了新衣服换上。怕衣服认出来，所以把旧的衣服全部扔完，买了新衣服换上，所以还有相当的反侦查意识。而令民警感到奇怪的是，这2个犯罪嫌疑人为什么在案发36个小时之后，依然拎着刘女士的粉色行李箱游走在亭林镇呢？却迟迟不将赃物处理掉？那么他们要去哪里？又会做些什么呢？就在警方按照视频监控提供线索的路段进行巡查的时候，后方视频侦查组传来消息，在当天下午5点钟，2名犯罪嫌疑人突然又出现在了亭林镇长途汽车站。他们上了开往上海市区方向的一辆长途车，拎着粉色行李箱离开亭林，又坐了长途车去往上海市区。警方立刻反应过来，这应该是一起跨区域的盗窃案，也就是说，犯罪嫌疑人不是金山本地人。他就作案1个星期或者5到6天，作案好以后马上就回去，那么这样给我们侦破时间不是很充裕，那么对后期的抓捕都产生了相当大的难度。那么此时犯罪嫌疑人又会躲在什么地方呢？在偌大的上海市找到这2个人，犹如大海捞针，谈何容易？最后警方还是决定在现有的视频中寻找线索，于是侦查人员再次调取了世纪城小区的监控录像。那么我们回头再想，那么他们是什么时候进去的？往前推，案发时间在案发前半个小时，发现有一辆车上下来2个人，穿着和犯罪嫌疑人特征是一致的。我们通过一再的比对，确定这2名下车的男子就是后续拉着拉杆箱出现2名犯罪嫌疑人。这2个应该无所谓。原来2名犯罪嫌疑人是坐着一辆黑色轿车进了小区。那么这辆黑色别克轿车的车主会不会也是犯罪嫌疑人的同伙呢？作为案件的重要线索，警方迅速将这辆黑色轿车列为重要调查对象。那么我们根据这辆车的轨迹，那么又继续视频跟踪，那发现是在我们金山石化的另一个小区门口开车过来的。那么通过我们视频发现呢，获取了这个车辆的车牌号码。通过黑色别克轿车的车牌号码，办案民警立刻找到了这辆黑色轿车的车主。原来他并不知道这2个人是犯罪嫌疑人，案发当天他只是通过轿车软件把2个人从金山石化附近送到了刘女士所住的小区。那么当时呢，和这个嫌疑人有过通
通话，问他在什么位置去接他。那么我们立即就获取了这个嫌疑人的一个手机号码。在获取犯罪嫌疑人的手机号码后，警方立即对他们的真实身份进行查询。与此同时，民警也了解到这2个人平时在上海的日常活动范围和行动轨迹。最终我们通过侦查呢，发现他们2个落脚点呢，平时在我们上海市区、黄浦区和闸北区。随后，办案民警连夜赶往上海市区，在犯罪嫌疑人所活动的黄浦区和闸北区展开巡查。2015年7月20日凌晨1点，在得知其中一个犯罪嫌疑人孙强约了几个女性朋友在西藏中路18号附近的歌厅唱歌后，警方立刻赶赴现场，对其实施抓捕。与此同时，另一组警力又将正在闸北区某大厦的快捷酒店休息的素林一并抓获。经审讯，民警发现，犯罪嫌疑人素林和孙强都不是上海本地人，他们来上海之后都没有正规职业，曾经进行过类似的盗窃案，被公安机关逮捕过。而他们惯用的盗窃手段就是锡纸开锁，作案工具就是这种薄薄的锡纸。薄薄的锡纸是如何成为犯罪嫌疑人的作案工具的？而犯罪嫌疑人又是如何轻而易举地进入刘女士家中进行盗窃的呢？请继续收看《平安365》锁不住的玄机。2015年7月16日下午2点钟，素林和孙强从上海南站坐上了开往金山的火车。下车后，2人首先在火车站附近的金山石化小区寻找作案目标。他们其实关心的是门，这个门容易开还是不容易开。在发现金山石化小区不具备作案条件后，他们就叫了一辆车前往刘女士所住的世纪城小区。世纪城小区是半开放式的小区，商业和住宅连在一起，平时进出小区没有严格的规定。在了解小区的地形和防范措施后，犯罪嫌疑人决定在这里选择作案目标。他们在小区里转了几圈，首先对小区的空调挨个进行了观察。7月份呢，上海天气比较热，大概在30几度。那一般人在家里休息的话，一般都会开启空调。那么他可以看这个空调有没有开启，来判断家里有没有人。随后，他们上了1单元4楼，选择事先观察好的刘女士家。先按门铃，在没有人答应后，犯罪嫌疑人孙强用事先准备好的锡纸工具，在不到1分钟的时间内就轻易地打开了刘女士家的门。因为我当时出门的时候着急，没有反锁，再说了也从来没遇到过小偷，就觉得小区还是比较安全的，根本没想那么多。进入刘女士家后，孙强首先翻腾了刘女士卧室的床头柜，在床头柜的其中一个抽屉里拿走了珍珠项链和黄金项链，随后在另一个抽屉里发现了7000元现金。当他拿着这些东西准备离开的时候，又发现了客厅里的30条香烟。为了装下这30条香烟，孙强又拿了刘女士家阳台上的一个粉色行李箱。最后，他将这些财物都装入箱子，离开了刘女士家。这就是为什么刘女士在没有发现门窗被破坏的情况下，13万元的财物却轻而易举地被偷走了。经过10几天的审讯和侦查，警方帮助刘女士追回3万元的财物。犯罪嫌疑人素林和孙强被判有期徒刑1年。近年来，锡纸开锁成为上海地区比较频发的入室盗窃手段。锡纸开锁一旦被掌握，只需不到3分钟的时间，就能够将防盗门打开，给被害居民造成严重的财产损失。那么我们该如何防范此类事件的发生呢？具有20年开锁经验的陈师傅给我们介绍了目前市场上的3种主要类型的门锁。这个我手上的就是 A 级锁，
这个钥匙的槽就是一条的槽的，开锁更比较方便，就是手枪开锁也比较方便，用锡纸开锁也可以。这个呢是超臂解锁，超臂解锁是比 A 解锁要牙齿多了很多，里边属性的结构也两样的，就是有2排。这个是 C 解锁，现在是市面上就是比较安全的一种。钥匙是内洗槽的，里边的柱子是两边伸开的，防锡纸开锁。所以 A 级锁是最容易被打开的锁。一个 A 级锁用锡纸只用2分钟就能打开，而目前最安全的 C 级锁，一般技术开锁都很难打开。刘女士家装的就是 A 级锁，而目前多数居民家中使用的也是 A 级锁。所以这里要提醒大家，为了房门更加安全，最好升级一下锁芯，只要花费200到300块钱，就能更多避免小偷的技术开锁。在此，平安365也提醒大家：1. 出门一定要记得把门反锁，关好窗户。2. 晚上出门，家里最好留一盏灯，让犯罪嫌疑人知道有人在家里，不敢进行偷窃。3. 如果被盗，一定要保留好现场，不要整理东西，以便侦查员查找线索。2015年11月3日晚，青海省海西州315国道旁，一辆半挂车在行驶途中突然起火。海西州消防支队到场后，整个车厢已经被大火吞噬。消防队员立即使用水枪对着火车体进行扑救。1个多小时后，大火被成功扑灭。据了解，起火原因是大货车在行驶途中轮胎起火导致的。在此，平安365提醒各位长途运输的司机朋友，在行驶途中应定时给轮胎浇水降温，以免发生火灾或交通事故。